我印象也是，这个是咖啡，台湾的咖啡。哎，你说是什么？啊，这个是神秘果，神秘果很形状。这是奶鸡，这个是奶鸡。要放到地上可能会比较好。这是芒果，是金黄芒果。那、啊、这个是好像是什么什么樱桃，不知道哪一国的樱桃。嗯，种蛮大颗，我花盆很大，花盆是很大很粗。今年看我也是，嗯。牛奶果，啊，这是昨天我移的冬葵杨梅，冬葵杨梅我有三颗，我是买一颗冬葵杨梅，啊，两颗土杨梅，一颗100，啊，冬葵杨梅我买1500，啊，去接两个，结果嫁接成功。这个接点就是我的土杨梅比较便宜，一颗100，把它接冬葵，现在种2年，这边分枝那边蛮高了，变成160几公分了，还蛮高了。啊，这个是石榴。啊，那个是沙梨橄榄，这是沙梨橄榄，再上去就是芒果。这个是哦，有开花，我没注意看，后面有开花。这是艾文的原生籽种的，啊，它旁边这个是那个枇杷，也蛮多的。再晚一点会开花生，那、啊、再过去这棵也蛮大，这棵是赤欢蜜枝，这棵是赤欢蜜枝，啊，再过来这棵是杨桃，蛮大，这棵是蛮大，是杨桃。走过来。肉桂种蛮多的，这个肉桂那么大，我有2颗大的肉桂，啊，我把它高压很多小的，这是我高压的小的，在花盆上有好几颗，再往前走。这个是那个红毛丹，这是南部买的品种，还有这个也是红毛丹，叶子不是很高。石榴2颗，啊，这颗也是杨梅，这颗也是我其中一颗嫁接的，是我自己。靠街的，这些我自己靠街的。这是土杨梅，去靠街这个冬葵杨梅，叶子就不一样，叶子就变圆圆的。土杨梅这叶子是像有刺一般，没有那么圆。嗯，这棵是牛奶果。牯岭布蛮大的，我坐地上。再过来的，这是小品种的芭乐，小品种是红肉的，它是红肉小品种，它是尾种蛮大的，这有2颗，一颗在里面。
这个蛮大的，这个是赤番荔枝，赤番荔枝，这芒果种了，种超过十几年了，应该有15年了，它已经变，哇，就那么高了。啊，另外这棵是莲雾，这棵是莲雾。这棵是莲雾，这五月就要开花了。这棵有人，这是药材的，这棵长那个，我不会讲，种太多不忘记了。这是它的，我自己种子在出来的，然后放在地上。这棵就是杨梅，东北杨梅原生种，是，我买来1500，现在种成这样，种成，可能也是根移到了，这个头有点受伤。可能过一阵子就好了。那这个是菠萝蜜，这个是菠萝蜜，菠萝蜜。有一颗小颗，我在这，小颗的菠萝蜜，那个菠萝蜜，菠萝蜜有。我有2颗，后面还有1颗更大，这颗也是芒果，芒果这颗也是小杨桃了，杨桃这颗没有我大，可是我十几年了，我买来以前就移植，应该有也是20年了，这颗是菠萝蜜，很大。那边有长一个菠萝蜜，很大，我看看，哦，这菠萝蜜，这就是菠萝蜜，现在在长，哇，长好几个，哦，这里有一个，长好几个，我注意看，啊，上面还有松鼠，哦呀，难怪我一只松鼠，上面一颗松鼠，它想要吃果实。之前我还有种百香果，都松鼠来吃。果农，这过年，这小小果实是，这个是那个仙桃，今年是蛮多，生40-50个，还蛮多的，它是蛮高的，它的范围蛮大的。这松鼠还不止一只哦，它会叫。因为我这真的有长菠萝蜜，长3-4颗在这里，好几个。这里就看到2个、3个吧，这一个，这边有2个、3个。啊，树下，这是我的后院。隔壁林面，它比较在这里。它的相思树太高了。这个是咖啡。古坑的咖啡，台湾古坑咖啡，啊，这个是牛奶果，柏林果，这是艾草，魔草，这有一颗哦，它就会剩很多颗，因为它会掉那个种子，这边就会剩很多颗，这颗。
这是香水柠檬，这是什么柠檬？是香水。这个是很多人要找这种，我自己种很多年，现在剩很多，外面很多。那时候我买来小小，三颗一百，我就给它种种种，现在一大堆，种水一大堆，到时候地上就可以找到。啊，这横式肉桂，这颗是横式肉桂，叶子比较，哦，这很甘甜，嗯，很不错。这个是咖啡，煮煮的咖啡。